篇也是诗篇第93篇。今日文第21篇上主最王掌权，上主用威严做三千，以建立世界。你的宝座对古早就建立，上主啊，大水化化好，大水化化好是我的声，大水也可以化化好。上主在天顶显出威力，上主啊，你的诫命确立未改变，你的诫命永远不改变，因为你是神。这是咱们请主领的以及下面名所有的小朋友。